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阿强 TV。现在都9102年了，难道你还在用那些老古董吗？对，说的就是你。现在是一个短视频特别流行的一个年代，从朋友圈到抖音，从 B 站到 YouTube， 那每个人都是创作的主角，拿起随身携带的设备就可以当导演了。那从视频的拍摄、制作到后期的编辑、剪辑到上传，那并不是说每一个人都会有后期剪辑。那拍摄 Vlog， 那简单便携成了 Vlog 的主旋律。那今天介绍的这款呢，就是直接在智能手机上就可以剪辑视频的一个软件。那这款软件呢，没有电脑上专业的 Pro-Me 那么复杂的操作，但是呢，它有着专业级的剪辑效果，自定义程度高，颜值高，也没有任何限制，一切都非常不错。但是这款软件比较耗电，吃配置，视频文件过大，手机也会非常吃力。好的，下面就跟着我一起在手机上操作来看一下吧 ，Let's go。这是一款非常专业的手机剪辑应用，提供了全面丰富的非线性编辑条件。软件具备同电脑一样的视频层、图片层、音频层、转场、色度键、调色等剪辑功能，是应有尽有啊。由于它呢是过于专业、过于硬核啊，那该软件是需要付费或者是按月来订阅。那每个月订阅的话是35块钱，一年是283。那希望有需要的可以支持一下正版，如果不想支持正版我就想体验一下，那么它免费版呢会有很多限制，而且还会有水印。既然你都看到这里还没走的话，那我就把安卓的破解版放到视频的下方，也就是置顶留言里面，让你们去下载。那说明一下，这个只有安卓版的，那苹果版的呢是没有破解版的。苹果用户想使用的话，那只好乖乖的去上税交钱了啊。好，那打开这款软件之前，那首先我们就会看到有3种视频比例提供给你选择：横屏、竖屏、方屏。那这3种呢，平时都是经常用的。软件的工作界面是排版非常整齐，界面分布明确，一点都不乱，好感呢直接是100%啊。首先在左边的素材效果区里面添加相应的素材，包括图片、视频、音频。那这一步就算是建立序列了。拖动加载完的视频，你可以随意预览，而且呢没有丝毫的卡顿。那这一点呢，很多电脑都做不到。序列有了，就可以任由你来剪辑了。比如在剪辑区点击视频，你能为其选择模板、调节速度、倒放、滤镜、调色等等等等。你甚至还可以改变视频的声线、预设的效果，有外星人、花栗鼠、无线电等等适应各个场景。当然了，剪辑一定要善用小剪刀，它可以帮你完成更丰富的视频效果。在视频中剪辑刀，你可以添加转场等各种效果。这里预设的转场呢，比 Pro-Me 还棒，又多又好看。素材商店，我以前以为威力导演的素材库已经够齐全了，但是今天那这款软件呢，让我长见识了。首先呢是视频效果，有噪点、浪潮、图形马赛克、彩色漫画等等。点击素材就可以预览具体的内容。输出，也就是导出视频剪辑完以后确认无误，最后一步你就是需要输出了。点击左边的分享按钮。OK， 现在你可以选择视频的分辨率、帧率、
帧率怎么选还是取决你的视频素材，否则呢会出现音画不同步。分辨率目前最常见的也就是1080了，当然你可以尝试其他分辨率。最后呢说的就是码率，也就是比特率，这个数值越高就意味着视频越清晰，但文件的大小随之也会增加。调整完以后呢就可以直接导出，这个速度真的是可以。那5分钟的 1080p 大致也就1分钟就导出完成了，而且手机不发烫。剪辑最重要的还是内容本身啊，好的剪辑一定要有清晰的剪辑思路，内容有逻辑连贯才是最本质的。下面呢我就将我用手机剪辑这个视频放上来，这个样片，大家看一下效果怎么样吧。